身为一个全台走透透、深入体验在地客庄文化的背包客，今天我在北海岸的三芝遇到一群太鼓的爱好者。他们从68岁到7岁，除了表演太鼓，同时也利用太鼓来练习如何说母语。看他们老老少少玩得愉快，我忍不住手痒了起来。真的这样？右左右。欢迎明年加入我们。在休息时间，我找到了太鼓班的班长高大姐，想一解我的困惑。我刚刚是好像听到他前面是有唱一首歌。我们当初成立这个社团，就是要把它这些东西要慢慢找回来。那因为学客语比较难，用歌来教客语会比较简单。所以就是想说，用这样子的结合，就是一步一步把他们带进来这样子。虽然太鼓不是客家的传统乐器，但是高大姐让大家用太鼓的节拍搭配唱出客家歌谣，让原本感觉距离遥远的客家母语开始变得亲近。但是高大姐对于不会说母语一事还是耿耿于怀。她跟我说了一件不会说母语的伤心事。因为我们三芝的客家人是不会讲客家话的。那每次去开会，去到会场，然后那个主持就会问说，那个住在三芝不会讲客家话的那个社团有没有人的代表来？我们都觉得好丢脸哦，为什么只有我们不会讲客家话？那我们也当然希望说，利用这个机会把我们三芝客家人重新去找回他们的母语。虽然我不是客家人，但是我是客家媳妇，但是也要做尽一点心力。听到高大姐的故事，可以体会到失去母语的痛苦与失落。语言是文化的结晶，若是失去了祖先的话语，我们又该如何传承我们的文化？